你今时今日对本宫不再有丝毫威胁，杀你毫无意义的事，本宫根本不会做。你杀了我！你杀了我呀！我手上沾了那么多鲜血，徐敏妃的命，还有你亲生孩子安宁的命，还少我一个吗？武媚娘，你一心想要权力，其实你根本就没有爱过陛下吧？所有的人，包括陛下，都是你眼里的大僵尸。你来见了王氏，担心你出什么事情，便跟了过来。陛下，已经彻查清楚，武姑娘的姐姐武元顺曾亲自出宫，暗中买了寒药，以此陷害王皇后。此事或许从始至终都是武姑娘的苦肉计。武姑娘不惜以自身和皇嗣作为赌注，实在是……此事到此为止。寒药伤身，吩咐上药局选最好的药材给昭儿补身子。陛下，废后在冷宫中一直声称，安宁公主是武皇后亲手所害。如今宫中流言纷纷，皆言皇后以妻女性命换取后位。吩咐凌霄平息所有流言，不要让昭儿受此困扰。是，陛下。在长孙太尉、废后王氏等人的落幕后，李治得以进一步施展抱负。整个圣朝在李治治理期间，疆域拓展至前所未有的广度。然而，因其过于勤勉，李氏一脉所传的风疾发作，他的身子每况愈下，直到抱病在榻。昭儿，我想问，陛下，墓内侍取血御医。是，陛下。撤！军情急报！军情急报！军情急报！百捷出兵攻打圣朝藩国金铎，金铎国君紧急向圣朝求援。若朕执意要打此仗呢，还请陛下三思。三思啊，陛下三思啊！百捷侵略我圣朝藩国，朕岂能坐视不管？陛下竟然为小小金铎开战，此事要谁来劝劝陛下呀？何必为你这藩国？大司空，你快说句话呀！陛下，百捷虽兵力根本不足以抗衡我圣朝，但是却有着高山、海洋作为屏障，若要讨伐，劳民伤财，绝非易事。陛下，臣亦认同大司空之言。金铎若无半分自保之能，如何配作圣朝藩国？陛下，不过是小国之间的纷争罢了，由着他们打便是。臣认为，此战该打。他竟然当然不该打。金铎是圣朝的藩国，若我军任由其被侵略而无动于衷，国威何存？损耗万千国力和财力，就为了所谓的脸面，恐是有好大喜功之嫌呐。请陛下三思。请陛下三思。请陛下三思。陛下欲援救金铎，攻打百捷的决策，竟被群臣反对。你们实在枉为圣朝肱骨！天寒了，陛下今日出门未带披风，妾为陛下送来了。陛下，妾认为应当攻打百捷。什么？攻打百捷？皇后怎么插手战事？皇后此言倒是轻巧，那微臣想知道，我圣朝有何必须攻打百捷的理由？
陛下，妾认为，若再不攻打百劫，只会让其变本加厉。金铎乃我圣朝藩国，若我圣朝任其覆灭，国威何存？如此一来，藩邦诸国纷纷效仿，我圣朝边境将永无宁日。这如何是好？不可呀！朕认为皇后说的极是。既然如此，陛下，陛下，陛下保重龙体。陛下，陛下，陛下身体抱恙，更不宜此时开战呐。此事，陛下，便交由皇后决议。什么？不可，这怎么可能？交给皇后？陛下身体抱恙，此时更不宜开启战端。是啊，将士们若得知此事，必将有损我军士气，而助敌军威风啊！万一战事不利，让陛下担心，岂不更有损龙体？臣恳请皇后不要开战。我意已决，此战非打不可。臣附议皇后之言。陛下，你刚才可不是这么说的。此一时彼一时嘛。臣亦附议皇后之言。皇后从未上过战场，不知战争的残忍。此战关乎数十万将士的性命，那么如果战败，皇后可愿承担责任？不可如此呀！我愿替陛下决议，一切后果，我愿一人承担。众卿，你们只看到攻打百劫需耗费无数兵力钱粮，可保全金铎，不仅是尽我大国之责，更是为将来北上征伐高城国做好准备，以铺平通往辽东的决胜之路。所以，此战刻不容缓。皇后说的有理呀！皇后竟有如此远见。臣附议皇后之言。陛下定也是这个想法的。看来此战该打。皇后竟有如此决心，臣佩服。辅佐皇后，是齐心协力，当如此。很快，圣朝征讨百劫的战事就此打响。战役初始，我军势如破竹，兵临百劫的最后一道防线。但3个月后，前线却陷入了僵持。皇后，请看，从我圣朝前往百劫，有海洋、群山阻隔，唯有一条狭窄的陆路可以通行。百劫军据此设防，我军久攻不下，长此以往，粮草难以为继。那我军当以雷霆之势速战速决。皇后的意思是？我们可以佯装溃败，诱敌弃守追击，再拒而歼之。示弱诱敌，就看百劫会不会上当了。臣领命。圣朝军队奉命丢弃辎重，佯装溃败。然而，无论尝试了多少次，百劫军始终坚守不出。不久，
后勤供应出现问题，我军陷入危机。为助此战胜利，李治拖着病体亲力支持，最终你们得以攻克百捷，并一举北上，攻下了高城。圣朝自此拥有从古至今近900年内最广阔的疆域，但因过度操劳战士和政事，也损耗了李治的身子。皇后，皇后，这些朝臣们说，百捷一战因皇后的调度失宜，令我军受损，激误大局。他们不断上奏，恳请陛下废除皇后之位，以安朝野民心。什么？兵马未动，粮草先行，后勤工作不可不考虑啊。我们可以放手一搏，从海上悄然进军，打百捷一个措手不及。海上，此招虽妙，却是一步险棋啊！皇后，请看，如果我军从路上进攻，即使失败，也还能撤退；但是从海上登陆，却形同背水扎营。一旦首战失利，我军将士就将被赶下大海，葬身鱼腹啊！若还因循守旧，那么此战的结局便无法扭转。在大司空眼里，从海上进军实属冒险；可在百捷眼里，他们绝不会想到我们敢兵行险招，自然会疏于防守。若如此，路上原征战路线可还需派遣兵力？我军不妨声东击西，在陆地战场大做声势，麻痹百捷，但主要军队仍从海上出发，直达敌军后方。臣领命。赵儿，这些日子辛苦姐姐照顾陛下了。姐姐也只会这些了，有姐姐在，我就放心了。多日不见，陛下脸色似乎好多了。赵儿，我听闻前线吃紧，特批了国库款项，皆可由你调配。赵儿，你不必再有后顾之忧，我会一直在你身后。多谢陛下，不过陛下要注意好好休养才是啊。禀皇后，京郊大军突发骚乱，不少将士竟不顾军纪，不肯东征百捷，罢兵不前。什么？带头罢兵的，竟是功臣林怀郡王徐衍的孙子。摆架京郊军营。是。兄弟们，兄弟们，她一个只会在后宫享清福的女人，屁都不懂，还想指挥我们去打仗？是啊，她张张嘴，便能让咱们背井离乡。就是，老子不干，拿性命去掺和金铎和百捷的战士。要打，让他自己去打。对，我才不打！徐敬业，你身为义军将领，不思如何抗敌，怎可一再扰乱军心，拖延战机？程务亭，你算什么东西？也敢教本将军作诗？虽然你打了几场胜仗，但是在我徐家的军功面前，简直不值一提。难道说你也拜倒在皇后的石榴裙下，想让我等去送死不成？兄弟们，这仗我们还打吗？不打！要打就让他那个女人自己去打吧！放肆！见到皇后还不速速行礼！拜见皇后！拜见皇后！拜见皇后！
起来吧。皇后屈尊前来，末将有失远迎啊。你在军中造谣生事，该当何罪？造谣？臣的祖父已故的临淮郡王徐烨，曾为圣朝立下过汗马功劳。臣作为功臣之后，自然要直言进谏，为同袍将士的性命负责。难不成皇后今日前来是要封住众将士的嘴不成？难不成皇后今日前来是要封住众将士的嘴不成？人来什么？女人来什么军营？贻笑大方，这是！太可笑了！回去带孩子吧。人懂打仗。皇后，此人胆大狂妄，该如何处置？来人，拿下！放开我！放开我！我竟不知忠言是颠倒黑白、煽风点火、扰乱军心。你身为圣朝将军，却率兵行罢兵之举，依圣朝律，其罪当诛。会有杀人！功臣之后，这是我们郡王虚演的孙子啊！皇后恕罪，看在祖父为圣朝立下汗马功劳的份上，开恩饶恕了臣吧。好，本宫便给你一个机会。这个行营中，对战事不满的将士，应该不止你一人吧？臣明白了，臣愿写下与臣一起扰乱军心之人的名单。什么？竟然出卖我！求皇后饶恕臣。允了。拖下去！我等都看错他了。你叫程务挺。回皇后，是。你直言进谏，忠诚可嘉。此番东征，若你能创下伟绩，我便奏明陛下，让你代替徐敬业成为新的宣威将军。谢皇后。回禀皇后，徐敬业方才所写，乃是军中与其合谋罢兵、辱骂皇后之人的名册。别跟着起哄呀！这可怎么办呀？徐敬业这混蛋害惨我们了。皇后打算如何处置这些人？这是皇后，难道不追究了吗？将士们的怒火未必是坏事，我可以将这把火转化为他们熊熊燃烧的斗志。众位将士，你们是圣朝将士，却也是圣朝子民。你们为圣朝冲锋陷阵，不是为了本宫，而是为了你们的家人。纵使你们对我有千般不满，在圣朝的荣辱面前，这些都不值一提。你们可知，若今日不战百捷，坐山观虎斗，看似太平，可如此一来，北戎、高城国、东夷都会对我圣朝再无半点畏惧。长此以往，我圣朝边境何来安宁？届时，我们将付出的代价，将是现在的千百倍。要守护圣朝，我们必须东征百捷，早日凯旋。东征百捷，早日凯旋！早日凯旋！东征百捷，早日凯旋！东征百捷，早日凯旋！东征百捷，早日凯旋！
贤儿乖，你母后最近忙于政事，先不去打扰。贤儿今日誊抄了太傅教我的文章，用的是母后最喜欢的小楷。贤儿想给母后看。贤儿真是不错，贤儿再写几幅给姨母看看，可好？嗯。自你亲赴军营，三军士气为之大振。接下来的2年里，你投身于朝堂与前线战事之中，事事亲为。你只想拼尽全力助圣朝打赢这场仗。而李治也因此得以安心养病。不知不觉间，又1年冬日到来。显庆7年，圣朝军队在你的战略指挥下，一举攻破百节，并一举北上，攻下了高城。圣朝自此拥有从古至今近900年内最广阔的疆域。撤！接报！撤！接报！皇后，前线告捷，我军大败百节及高城国，其君主被俘，已押送入圣安。好，太好了！显庆7年冬，百节之胜扬我圣朝国威。你再一次亲赴京郊军营，亲自为战场凯旋的战士金风洗尘。此战的胜利为你的声望定下了最为稳定的基石。陛下，近来朝中群臣对皇后调度战事，更亲赴军营之举议论纷纷。如今皇后声望民心之盛，远胜昔年长孙太尉。皇后毕竟是后宫之人，手握如此权势，怕是不妥。这样的话，朕不想再听到第2次。是老奴多嘴多舌，陛下息怒。原先质疑你、反对你，甚至污蔑你的人，如今也不得不承认，是你凭借一己之力，撑起了圣朝的大半个天下。在世人眼中，你统御百官，挥斥方遒，早已不仅仅是后宫的皇后。在你的推动下，李治开创圣朝未有之先河，和身为皇后的你共同执政，是为2圣。2圣临朝之空前盛况，自此而始。垂帘听政，这是连从前的长孙皇后都未曾有过的尊荣。皇后之治，何止于此啊！恭迎2圣！多年经营，从这一刻开始，你正式踏入了权力的中央，真正击碎了横在后宫和前朝之间的重重壁垒。看着群臣向你和李治叩首，血脉2圣，万岁万岁万万岁！你预感到，从今往后，你只会在这个位置上走得更高、更远。
自你入主中宫以来，你晋升你的姐姐韩国夫人元顺为郑国夫人，亲赐诰命，她遂请旨归返利州，安享余年。你允旨，并加赐姐姐高屋美舍，良田千顷，俊秀仆从无数。